小提琴奏出悠扬乐声，这两把琴从木材原料到制造，全都来自台湾。所以呢，做乐器啊，就是所重要的就是说它均质，啊，它的那个板的振动特性，刚好音乐可以呈现出来，哦，那它声音会刚刚好。 利用台湾杉木头的均质性，让音色温润。过材质大多只用在模具开发，都忽略了它的高经济开发价值。除了小提琴，木材美丽的纹路也很适合做家具。保有它原来自然边，就是它自然，木材的自然边缘头的优点。它质地非常的软，它非常的特别，就是因为它有七彩的颜色。推动这个国产材。 那今年算是我们要推动FSC认证的国产材元年。农委会计划将林场里生长已久的书法木再创作成家具、文创等各式商品，提高经济产值外，也有助于森林永续经营。大爱新闻陈思瑜、张略嘉台北报道。